那如果咳嗽超过3个礼拜，我们就会建议照个 X 光片。那主要是要排除一些结构性的问题。那可是大部分病人照起来 X 光片是正常的。那可是如果你照起来都很干净，那我们就要想说，会不会不是肺本身的问题，或者是那个宿干就是气管的问题？会不会是有气喘？那如果我们做肺功能加以排除都没有气喘，那常常会合并大概就是鼻涕倒流，甚至有些人有鼻息肉，那鼻涕它有机会蓄积在我们的鼻腔里面，那某些姿势或者什么情况下倒流，就会刺激我们的上呼吸道，病人就会想要咳嗽。那第二个就是说是胃食道逆流，生理结构上我们的这个气管在比较前面，胃食道逆流有些酸性的东西逆上来，那可能就是会刺激到我们前面的气管。有时候直接是酸性的东西刺激到我们气管里面，有时候甚至这个酸性的东西没有进入到气管，它只是在我们的食道里面的酸碱值改变，就会影响神经的反射，也会容易引起慢性的咳嗽。包括有些药物也会，有些血压药特别可能会引起一些有咳嗽的一些症状。